这小宝宝，你看带鱼好。因为呢，我要带宝宝去医院做雾化了。我这里今天下起了雨，之前雨下的好大，现在雨下的小点，我就把宝宝藏在这个雨衣下面。这个雨衣是无色无味的，里面空间很大，宝宝这里面是很好呼吸的。拿着雨伞让那个雨飘过来，会容易淋到宝宝。我这样穿着雨衣很大，把宝宝保护在里面，宝宝一点雨都没有淋到。然后我用手在给他撑着，里面有很大的空间。现在雨要下的小一点了。宝宝不是前2天感冒咳嗽，还伴有发烧，里面的痰还是很多。这2天做了那个雾化之后，好过很多了。总共开了6次的雾化。好玩吗？里面？里面好不好玩呀？选在清晨时分走出你家的巷口，看着昨天擦肩而过。马上就到了，宝宝哈！宝宝这里面真的好乖呀，也不哭也不吵也不闹，哎，在里面玩的很开心。你看呀，到喽，到地方喽。我的生命之中再也没有剩下些什么，除了沉默。雨衣取掉，现在我们进去吧。来啦！在这里等一下，爸爸去给你配药了。当我失去你那眼中美丽的温柔，当你决定就此分手，我的生命之中再也没有。今天是宝宝第2次过来做雾化了，早上已经来过1回了，现在是傍晚。嘿，来喽！宝宝怕不怕呀？哎，不怕啊！又开始了。不怕啊！不怕，宝宝。不怕啊！15分钟，做15分钟就好了。这么好玩吗？我们起来走走做。好吧，那我们起来走走做，来，这样好不好？哦，这样子好吧？这到了这好啦。耶，这么好玩的东西啊，什么东西这么好玩啊？昨天还乖，今天有点怕了。你不想做啊，宝宝？不喜欢那个东西是不是啊？哦，好的，宝宝啊，你不喜欢这个东西啊，宝宝？主要宝宝是怕这个声音，呲的，还有好多雾出来啊。宝宝不怕，妈妈抱着你啊，好吧？现在宝宝乖起来了，也不怕了，还抱着玩，你看。一开始第1天做的时候不哭，今天早上做了哭，全程哭着做完。现在下午都哭几声不哭了，还抱起来玩了，研究起来了呢。宝宝做好了，把它关掉。来，宝宝放开，好了，宝贝，放开，宝宝。哎，把它取下来，下回还要用的。还有这么多没用完，但是小宝宝的话，做10到15分钟就可以了，不做多。晚上收起来拿回去洗药，再下回还要用的。现在带宝宝做雾化回来，随便煮了1碗这个面条吃。荷包蛋。
这是我老公煮的。